喂，我们现在人在 A17 的领航站，那我们今天就是跟网友一起去看一个房子，新城屋啊，已经盖好了，就在 A17 领航站附近。哇，我们今天有几个朋友一起到现场去，那我们刚刚大概看了一下 Google Map， 好像在附近而已，走过去大概5分钟就到了。哦，这么近。哎呀，哎，哇，这个熟面孔啊，小周啊，阿森啊，小李哦，那我们就一起到现场去，再跟大家分享，我们就继续走喽。在捷运站正前方呢，这里已经有一些商家聚落，对不对？哦，算是该有的机能，基本的机能也都有。其实只要有便利商店哦，应该包办你所有的一切，食衣住行都有。对，哎，最重要可以领包裹，领包裹还可以喝酒，里面有卖酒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已经走到刚刚那是领航路的领航北路嘛？对，领航北路。领航北路的算是捷运站正前方，走到第二排哈、哦。这第二排这边就是一出来就看到一个学校，大园高中。对，听说大园高中毕业要学2-3种语言，真假的？对啊，就是除了国文要学嘛、哦，中文要学英文，对，然后再学一个什么闽南语啊、哦，法文哦，法文、德文、西班牙文学，哎，就在这边呢、啊。它整个设计也是非常的有设计感，好、哦，那我们那个房子呢，就在那边，这里就看得到。这个叫尊腾音乐厅，它刚好是在 A17 捷运站，我们刚刚这样走过来哈，2分钟就到。这是一个青浦的整个地图，然后这是 A18 高铁站的部分，高铁站在这边，然后这 A17 领航站，那 A19 棒球场在那里，好，所以 A17 领航站在这里，一走出来就到。我们刚走这个领航北路嘛，跨过一个停车场就到他这个房子这边。那他旁边比较特别是有两个超级大公园，一个是流行音乐广场，另外一个是横山书法公园，这两个都超大。然后这个也是我们刚刚看到大园高中哦，在这里。对，然后还有一个清源国小，就是这一区呢，其实非常适合就是居住。哦，然后离 IKEA 大概1公里多，离这个华泰名品城就是 Outlet 的部分也大概1公里左右，所以走路到这边好像也不远。离星光影城这一区，哎，好像还不赖哦。然后这边就是一些它的配备，哦，就是配的是台达的暖风机啊，台达的 Delta 的，然后 Toto 的马桶。厨具是这个林内的，哦，还配一个 IH 炉，还有 IH 炉，水槽，林内三机就对 ，Wablock 的电子锁 ，YKK 的，哦，配 YKK， 而且还双层的5+5 Low E 的，哦，我在这里，哇，超级重的，超重，哎，配的好像还可以哈。哎，那我们等一下直接就到上面去看一下咯。所以很近，那边到时候那边会停车场那边会做成一个绿园道，所以直接过马路过来。这边离捷运站真的很近，直接就可以看得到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1、2楼店面挑高，然后都做这种花岗石的。喂，门厅看起来门面看起来蛮好看的、啊。然后到上面这边全部也是花岗石的，那做一些雕花、欸。哎呦！听说跑同意有这边进去。车道铺这个花岗石的哦，哦，花岗石车道。哇！这是什么？富丽堂皇哎、欸！哎、欸，这是有一点像玛瑙那种水晶洞的材质，是不是？哦，整个是大理石的。哦，这一块感觉很高级、很贵，有一点透，有一点像玉的那种材质。然后整间都用这种镀钛的。哦，那个水晶吊灯，哦，往里面走。哦，它这里有一个会客室，还有一个 bar。然后它这个吧台呢，全部也都是用这一块石材，哎呦，
这种豪华路线哦。啊，我看一下，它这有一个中庭。中庭的部分呢，就是一个小花园。哦，一个小花园这样子。健身房还没点交，哎，加够几间呢？对啊。哎，小周，休息。你买了以后，我们就来这里喝咖啡就好。打麻将。哎呦，该有的也都有了哈，有飞轮，然后脚踏车，还有跑步机。哎呦，是重训的呢。胸飞啊。哎，很适合你。对。所以这一间是交易厅，是不是？图书馆啊。哦，阅览室这边就会有一点像放书的地方，哦，然后这大概是做这样，做的比较简单一点。管委会应该哦，管委会在这边开，然后下面有没有？哎，等于整个大厅，我们就直接到房子里面去看。哦哟哦，金光闪闪呢，哦，感觉就是要打造出一种比较奢华的那种感觉。电梯还配三菱的，哇塞，高级的，高级的，所以比较贵的才会用三菱，是不是？对。嘿嘿，哎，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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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来来来，我们就出去喽。哇，真的是有那种，哎，还在装潢当中啊！来来来，因为哦，食品屋已经卖掉了，所以我们特别请。那个跟屋主沟通，那我们可以三个人进去看，进去人家的房子里面看，会不会很尴尬？哎，来来来来来，好，哎，不好意思不好意思，屋主躲在门后面，哈哈哈哈。哎，来来来来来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是我们2+1房的，这是2+1房，对，哦，所以食品屋就说当时你们已经把装潢做好了，对。他等于进来的时候做了一个柜体，然后整个这是客厅，对，因为2+1房嘛，所以加一房在这里，哦，对，哦，那这就做好了，对啊，系统柜，然后这个背板，哎呦，这很特别的一种壁纸哎，然后直接这一个比较，哇，这一户超屌的，直接就看到书法公园了，那个。阳台，哇，哎，这景观很不错哎。然后客厅的部分呢，哎，因为它2+1房属于这种小房型，所以大概是有2.8米到3米左右，这个大概60寸左右到65寸就可以。哎呦，这个是唐三彩，三彩陶，哦，然后下面它有做这个。有一个美耐板，然后这是木地板，也都是当时他建商就直接做好。那这有一点做，一点像是那种榻榻米哦。下面应该有储藏空间，是不是？哎呦，哎，这有一个储藏空间啊，然后做这种榻榻米，这很特别。这是建商。哦，这当时建商弄的。然后他这天花板也做一些木工。哎，我看一下厕所这一间厕所，好，三间式的，哎，有对外窗，这种这么小房型哦，这个厕所对外窗真的是很难得了哈。加一房在这里，所以有2间房间。哦，先看一下，这是客房，次卧的部分，你看，像他这个哈，虽然房间不大，可是他做了这种系统式的一个床架。所以它可以100%利用，你就不会觉得这个房间特别狭小，还可以放一个双人床，然后还放了一个6尺柜，好，5尺柜到6尺柜，哇，这一间开阔性超好的，直接可以看到书法公园啊，超赞的，哎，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一间厨房，哦，这厨房它是一个 L 型的。通常这种小房型的厨房都不会太大，但是因为它做 L 型的，就让你觉得说，利用率又更好，它可以这样转身哈、哦。然后这边冰箱也可以放比较大台的冰箱，后阳台也是蛮大。哦，最后一间房间，我们看一下哈、哦，当时建商全部门都把它烤成白色，哎，这烤漆哦做得非常好，白色的这一个再加上黑色的这种手把，质感非常的棒，哎。
这是一个七尺柜、哦、手工木做的、哦、屋主已经住进来，所以我们不要给它开得太明显、哦、大概是这个样子。这个床是 king size 的床，那它做什么？它直接做合适的、哦、没有做很高，大概是这样，所以它床铺下去就可以睡了。那边还做一个卧榻，所以床再加一个卧榻，哎，这种设计还比较特别。然后看出去一样是面书法公园，哇，感觉很不赖哎。哇，这个还可以直接这样拉起来啊，哎，这个不是600万的，所以很划算。哎，所以我们还有其他间可以看吗？嗯，还有套房。还有套房哦。哦，所以这个主要的房型就是两房再加二加一再加套房。对。哦，所以有三种。太好了，那我们可以再去看别的套房。先躺一下，先躺一下。先不要。这一间是说卖给已经卖掉了，是已经卖掉了，而且是空姐。哇塞，哎，我们住这，我们想要住这里，就是因为这里有很多空姐邻居啊。我最喜欢跟空姐当邻居了，对不对？就是跟周哥，我把周哥心里的话讲了。我帮你问对面那两间有没有要卖。什么？为什么？直接看过来，直接过来打招呼、欸。所以这是套房的格局。是我们套房的格局，然后每间套房都有前阳台。哦、每间套房都有前阳台。还可以看到下面的公园、啊、下面是它的公社，中庭公园。哎、哦欸，它这个真的是用 YKKAP 的呢。我想说这里没有这么吵。我、哦、用 YKK， 你看多扎实，完全不会晃，像我们那的就晃来晃去，哈哈，有差你看嘛哈、哦。然后看出去大概是这样，所以这一户全部都是用电热水器，这边就没有，这是 IH 炉的。套房都是用电热水器。哦，套房是用电热水器、啊、OK， 好。哦 ，YKK 的就是紧密，完全没有缝的感觉。5+5 Low E 的玻璃。隔绝这种，哎、欸，这個、紫外线，阿丽霞那真的给人家坐下来，是不是？试看看这样看电视哦，这样看电视怎么样？是不是？电视还没装，但是这个应该可以装个55寸，应啊不行，55寸会挡到这个，所以它应该往这边挪一点，大概50寸上下可以了、哦、我们都在帮空姐规划，是不是？大概是这样、哦、出租或者是、短期租用，我觉得这一个房子非常适合，因为我以前都租那种学生套房，很不舒服，至少要有一个厅嘛，是不是？哎，厕所我还没看过，哎，可以看一下、哦、它这边还有一个小厨房配 IH 炉，然后淋内的、哦、这是厕所的部分，它也是配 Total 的 Washlet免治马桶掉了，隔壁也是套房，所以等于说，我套房就是一次是两间，一次是两间了哈，一次买就是两间套房。嗯、这一间感觉装潢就比较男生，所以这应该是这空少，嗯，哎、欸，有没有？哦，机师就住这个，飞回来就住这里哈，啊、哦，然后哎、欸，格局是一模一样，只是说装潢的风格不一样。短呀，哎，还蛮有弹性的，不错。然后一样是配这种 YKK 的气密窗。那阳台其实蛮大的哈、哦，以这种小平数套房的房型的话，阳台算是蛮大的。哎，空屋，而且哎，这个超屌的，直接，哇，直接就看到青浦高铁站那个特区哎，然后。下面这边就是大园高中、哦、然后那边就是有没有书法公园那个湖，哇，超赞的。那其实还没有装潢的时候大概就这样，全部是空景。这是两房，这个是两房哦，刚刚那个屋主的那个啦。哎，可是他这个怎么少这一块，这一块就是刚刚屋主那个榻榻米那一块。哦，这两房少个加一，所以就是。哦，对，哇！但是这边看出去，直接看到林口哎、欸，那个高高的那几根有没有？那就是林口。哎呦，景观超好了哦。那这一个就是两房，纯两房。对，纯两房这么大的，哎、欸，
这个是一个厨房啊，它这个就有明火啊，它这个就有明火。然后卫浴的部分，啊、这间就没有对外窗，一样是三建筑。那后阳台也非常大，因为它这是属于小房型的，这样后阳台能够有这样子，已经算是很不错了。哦，然后看出去就是书法公园。哎，那是音乐广场哦，那不是书法公园，那音乐广场。嗯。然后两间房间跟刚刚那个屋主那个是一样的，哦，大概就是现在主卧室的大小，虽然是两房，但是主卧室大小。哦，那这个就有景观了。哇，真不错哎。然后这是有一个。次卧的部分哈、啊，哦，这间就是一个标准的次卧，比较小一点。喂、欸欸、哦，周哥马上在查了啦。哎、欸，我想要拍照。哦，你想要拍照？太漂亮了，太漂亮。哎、欸，真的，这个正对的前面，这是什么公园？书法公园。横山艺术公书法艺术公园。它前面就有一个湖啊，然后它旁边这个就是什么音乐阳光剧场。阳光剧场。所以他这边常常会办一些活动，然后这边就是散步郊游的好去处。对，还可以在那边看一些艺术展览、嗯。不是在那边看一些空姐的。这个区域跟你们 S8 S9，先给大家看一下，哎、欸，这个周哥的房子嘛，收藏21位室友，21位室友，对，充气娃娃哟，休息一下啦，快快，一二三，哇、哦，哎、欸。我唔知啊，你看起安尼哦，原来你有这个兴趣，你看嘛。这房子是在 A18 嘛？对 ，A18 那一区跟这一区17最大的不一样，我看到一个很明显的，就是房子没有那么高。对，它这边有限高，还有带销比较漂亮。哦，所以等于说这边有限高的问题。对，啊、哦，限高，所以它的房子不会盖那么高，所以你不会觉得说就啊窄。很密、哦、所以有密集恐惧症的哈，哎、哦，适、欸、合这一区。而且公园绿地那么多哦，它这个公园是不是我们青浦这边最大的公园？最大，它青塘园哎，青塘园是第二大哦，青塘园还比我们书法公园小。对 ，OK， 那刚刚我们稍微就是了解了一下，它这个社区叫做尊腾音乐厅。对，那它主要是套房跟两房的格局啦，应该是诉求这种出租。哦、看你是要买来出租的，或者是买来退休的、哦、或者是小家庭喜欢环境比较单纯，旁边又是大园高中，对，景象委办哈，哎、哦，然后这个三不五时呢，牵着女朋友的手，女朋友通常都是空姐，哈哈，直接到对面的华泰名品城了，是不是？对，哎，那现在是不能出国，不然、哦、就拎着一卡行李走个2分钟，直接就到 A17 捷运站，对，就可以直接到机场，直接到机场。那如果说你是要去台北，不好意思，高铁就在旁边哦，一站到高铁，直接搭高铁。多久到？16到20分钟。16到20分钟，为什么他这么清楚？因为他每天通。对，我们每天搭高铁来这边，会不会很辛苦？不会啊。很多人说哦，这么远，我是在干嘛？所以你这样子到这样子通勤多久了？我已经通勤快一年了。通勤快一年了，所以等于说你台北到青埔这样子搭高铁10几分钟，你觉得比以前你住在新北市到台北市上班还要近？对，还要快，还要快。那到底？对不对？哎，我们是看时间，不是看距离的。一样的时间，我可以做更多的事情。而且高铁很舒适。高铁很舒适，因为我搭的班次啊、嗯，其实我几乎都是有位置可以坐。哦，你几乎都有位置可以坐。对，不像捷运或者是台铁都要我们、哦、要跟人家挤来挤去，磨来磨去的。这个就是实际我们周哥在这里生活。当然，这一区跟我们17跟18的生活形态完全不一样。这边比较适合自住。退休还有算是投资吧，哈、哦，它这个物件也是比较像是出租型的、哦、或者是单身贵族顶客族类型的。那价格的部分呢？欸、因为最近青埔实在是这个问他就知道啊，真的是涨蛮多的，全台湾最热的区域之一了啊、哦，就是我们桃园高铁这边青埔站这边。所以价格的部分，可能大家自己可以到这个展示中心这边哦，接待中心这边来询问一下啊，它离捷运站很近，所以搭个捷运，从台北坐捷运来这边，然后出捷运站2分钟到，然后就可以嘿来看房子了，多方便，出站即到家。哈哈，那我们今天感谢哈、哦，我们里面还有其他的好朋友一起来看这个房子，我们期待下次如果有这种赏屋的行程，再跟大家一起公告。那欢迎加入我们的赏屋LINE群哦。我们感谢周哥，感谢好朋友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拜拜。
每次洗碗时筷子是不是都放在这边沥干呢？但是放在这种地方容易发霉产生细菌，除了筷子以外还有菜刀以及砧板。你有发现你们家的砧板已经发霉了吗？推荐大家这台汤姆森紫外线厨房杀菌机，这台杀菌机外表非常时尚，非常适合放在每一个厨房。触碰式开关有三种模式，第一种模式是双重紫外线消毒，第二种模式是 PTC 高温烘干以及自动消毒烘干模式。 N 区收纳让您家所有的厨具都有归位的地方哦，让厨房不再杂乱，以外餐具变得更卫生健康。集水盘可以拆卸，定期清洁污水，可以跟这些旧时代的产物说拜拜咯。每一间厨房都必备的神器优惠价，欢迎多加利用。